好来，各位同学大家好哈，我们现在来做这个比例缩小，还有修饰的部分，还有尺度标注的部分啊，我们都会在这一部影片中好来告诉各位怎么做。好，这张题目依照试题的要求，它必须做到跟着1:2，缩小比例，缩小比例的部分。那大家都知道，延长中心线必须说超出2个 millimeter 啊，然后虚线跟实线交错的部分，虚线必须退1 mm，细实线也必须退1 mm。好，以上我所说的这一些，我们都必须在完成尺寸缩放之后，才来做，我们才来做这一些。那在做缩放之前，我们先来检查一下，图上有没有哪一些地方，要先修正完啊，我们再来做缩放的。像这个我们就把它修剪掉。中心线如果已经出来了，中心线已经跑出来的，我们就先把它修剪掉。找一下中心线。像这个，因为圆角，所以导致它跑出来了，就把它剪掉把它剪掉。或者是虚线跟实线之间它们已经退的，就把它一样把它处理掉，把它处理掉。这个跟标尺寸比较没有关系的，也可以先拿掉来看一下中心线有没有少画的，或是多的。这圆角是多的巡视一遍，把所有的像都超出去的就把它剪干净虽然是小细节可是我们也是要注意啊。像这个依照题目我们依照题目这个中心线就必须先碰到边边中心线先碰到边边，然后再延伸出去。中心线都会先碰到边边像这个 Apple 的这个Apple 这个反正题目长怎样它就长怎样，就这么简单。OK， 那包含一些 Apple 面割面线我们都是到缩小尺度之后，我们才来做。好，我们现在检查完毕了，我们要来做缩小了把所有的图全部包起来。SC，找个地方点一下基准点，比例系数0.5，或者是输入1除以2，图就会缩小，它就会缩小成原来的一半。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做中心线延长的部分。LEN D1 2，中心线要突出去2 mm嘛。好，开始照顺序做由左到右，由上到下不要跳着做，很容易没有做到
这边。好，做完了。接下来做 LEND 负一，好，负一就是虚线跟实线连接的地方，或者是细实线的地方，好，我们就做负一，好像这个地方，好，负一点一下，好像退，可是这样退好像又不够，那就视情况再多退一下，好，OK，像这个有没有退？好，不明显就再多退一下，好，像这个这里，好，这里。OK，好，像这边细实线，好，细实线要退，好，细实线要退啊，这里要退哈，还有哪里嘞？好，我们来看一下。好，如果在影片中没有做到的部分或做错的部分，好，麻烦在底下留言告知一下，好，提醒一下需要的。好，相信未来看这影片应该都会，就是为了要考这张证照嘛。那再麻烦大家分享一下，好。那像这个折断线就不用退哈，它一样是细直线，可是它就不用退哈，它不用退哦，它就是要折断哈。好，这边好 OK， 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就 OK 了。哦，这边好，这边OK。好，结束之后呢，我们就来标尺寸啦。那标尺寸的部分，依照每个人的习惯都不一样，所以就麻烦大家就自行标注吧。那我这边我还是会把尺寸标完哦。那麻烦，因为每个人可能有每个人的习惯。哦，跟着抱歉哈，抱歉。我们刚刚要做那个剖面，要做割面线啊，要做割面线的部分，哦，要先做起来，割面线要先做啊，割面线还有转折线，好，割面线还有转折线。好，来，我们现在先来做割面线的部分，哦，来做割面线的部分。割面线原则上是突出去大约2mm左右，那视情况来再做调整。好，至于哪一个是 AA， 哪一个是 BB， 可能就要自己要搞清楚啦。还有方向不能弄反。好，这边有做凸块哈，
这边我比较懒哈，直接做旋转的方式啊。好，这边转折的地方要用初始线啊。好，好，好，转折地方要做初始线哈。好，我们现在这样子就是割面线，好 ，AB 的割面线。好了以后呢，我们在这边啊要做它的图示哈。稍等一下哦，我找一下，在哪里嘞？好，这边。好，这个是 AA，这个是 BB，不要放错位置。好，好了以后就是标尺寸，好，标尺寸，记得缩小2倍哈，缩小2倍标，你的尺寸才会是正确的。好，你没有缩小的话，你标出来会就等于几乎全错了啦，好不好？好，这边。好，这边会比较安静一点哈。现在标尺寸。啊，小弟拍的影片哦，仅供参考啦。那如果有做不好的地方哈，再请各位前辈多指教啊。那再麻烦一下，因为是第一次拍，所以也OK。好，那因为标尺寸算是最难的部分啊，怎么标才标得好？哦，个人是觉得怎么标才好看哈，才看起来不会乱七八糟哈，那就真的是个人功夫所在。
好，大家如果觉得太安静哦，这一段可以快转或跳过都没有关系哈，因为标尺寸，老实说我也不知道要讲什么好。哦，基本上精确度一位数应该就可以了哈。OK，那我们标的话，我们就是以这个以 x1 的这个图来标就好了哈。那反正都差不多嘛，好吧？那没有标到的部分，再请大家多多包涵一下。OK，然后嗯，好像这个跟中心线有重叠的部分，我们就中心线让开哈，尽量避免啊，尽量避免不要在这个里面啊。好，前面这边就差不多这样就好，就 OK 了。
像这每一题的那个尺寸啊，都很多哦，所以一定要自己标过才会知道什么地方好标，什么地方不好标啊。因为以及检定这10题里面哦，这每一题的尺寸都还蛮多的，而且不是很好标哦。那怎么在最短时间之内把尺寸清楚的表达，我觉得是一个重点。那再来就是你投影，你有没有办法投得出来？啊，因为这边到时候都有剖面线哦，尺寸尽量就不要放在那个剖面线里面。嗯，这个地方M8，抱歉哦，这边做错了，这边是M10哦。OK，在标尺度之前哦，大家一定要记得要把图层一定要记得切换到哦，一定要记得把图层呢给切换到这个尺度线，要不然到时候出图的时候，光是这一个可能就会不及格哦。
好，这个厚度是从这边投影过来的哈，所以如果你这边厚度没有标的话，那你就是要标在这边。啊，这边或这边选一个标，这是厚度一样是12。好，再来，后来我们要做公差哈，这个54。哦，我们要来标公差哈，公差几何公差大概也是这一题唯一需要查表的部分哈。那这个地方 ，OK， 好，哦，像这边比较空，那我们公差就可以放在这里。好像底部啊，底部它可能它要跟车床床轨结合嘛，现在底部一定要有这个真平度。那真平度给它多少嘞？我们来看一下。好，底下是宽度是212，然后这边是，我们一般都会用这个哈，0.05，这边几何公差，真平度。这一题比较大的陷阱会是在这边，好，这边，因为这个沟槽它需要滑动，所以你这边给它的那个面啊，一定要到经切面，一定要到 Z 才行哈，一定要到 Z。OK， 那样左右这两边也要 Z 啊。哦，我不确定可不可以这样标，那如果有老师或是前辈知道的话，再麻烦指正一下，可不可以这样标哈？这个地方哈，我有点不确定可不可以这样标。哦，那再麻烦前辈，板上有看到这个影片的老师前辈，再麻烦一下指正一下这个观念哈，怕误导大家。好，像这个啊。
我们要看它的平行度哈。100。那像这个垂直度，像这一个的垂直度的话，以它为基准面的话，量一下这一段的距离，好160，那我们就用160去查，0.1耶。好像这个是外面。然后53，它自己本身要有圆柱度。抱歉啊，这里面又要配合是要 Z 的面哈。好，这里有一个倒角没有标到哈。这边这个要怎么标嘞？好，这边平行度哈。好，这边大致上就差不多了。好，这边这里没有标到哈。设计变更的尺寸一定要标到哈。
因为设计变更的配分很重哦，所以如果没有标到或标错的话哈，可能就扣分会扣比较多。这边要装那个销，那个直销哈，所以粗糙度要细一点。像这个，好，就我们继续哈，剩下一点点而已了。OK，尺寸也标完了哈，尺寸标完之后，剩下的就是剖面线。那剖面线之前呢，先把图板靠近一点哈。原则上以一张 A2 的图纸放得下为原则，哈，然后把它切过来。好像这个，因为它跟它有那个，所以尽量不要平行的话，那我们就是看是用30度还是60度。那个剖面线尽量不要跟轮廓线有平行哦。抱歉啊，在标这个之前，可能要记得先，如果做完还有时间的话，可以顺便把圆角修一修哈。OK，有的时候剖面线会乱跑哈。
好，好，那剩下的就是把这些给圆角的部分给修掉啊。好，剩下就是把圆角的部分给修掉。OK，好，那我们圆角修完之后，好，我们的那个就算完成了哈，那就只剩下布图的动作。那布图像我们这个图框都弄好了，那就是这样子啊。在模型里面啊，好，所有东西都不要放到图框，这样就 OK 了。好，这样子就 OK 了。然后这个图名图号这边改一改。好，基本上这一题这样子就算是做完了啊。这一题这样子就算做完了。那如果说其他前辈如果有哪里做错的地方，再麻烦留言告知，好吧？今天是1月25号哈，大年初一，也祝大家新年快乐。